车子在山间转了几个弯，之后来到一片黑白参差错落的村落。他静静地卧在前面的谷地里，这便是思溪岩村了。黑是岁月的烟痕与墨色的瓦，白是风雨波时候危险斑驳的粉墙。思溪岩村其实是思溪与岩村两个相邻村落的合称。一条清浅的溪水，像一条柔软的素链，将村落轻轻地挽住。溪上有几座古老的桥，最简单的形状，浑然的线条，诉说了一个说了几百年的梦。沿着溪畔的青石板路走入村中，便陷入了巷弄的迷宫。穿梭在这古老的建筑之间，这里的一砖一瓦，一草一木，它不张扬，不喧哗，只是静静地用几百年的沉默，诠释着一种内敛而坚韧的文明力量。小小的天井，一方小小的天地，却自有乾坤。我的目光不由自主地被那些老宅的精雕细刻所牵引，门楼上的砖雕，窗棂上的木雕，梁柱上的石雕，无不穷极工巧。思溪岩村是典型的写生胜的，这里的青瓦白墙、石板路、溪流，写生的人各自以不同的方式与风景互动。几个学生散落在石阶上，支着画板，阳光从马头墙的眼角斜斜地切下来，他们的影子被长长地拖在青石板上，成了画外另一幅淡墨写意。